Education, and we are going to Birmingham.今天不是标舞吗？一期的男主，你好，我是周头丘比特，请问你喜欢什么类型的女仔？我喜欢最漂亮的女仔。是啊，那这个就是你的了。是啊，你找到你的真爱了。手表都很好。好，反正我买不起。Good night.